Hello， 大家好，我是你的通识课助教林晨不起。今天要跟大家聊聊无卡分期这件事情。很多人可能没有听过无卡分期，但简单来说呢，它就是一种你去买东西，即便你没有信用卡，你都可以使用分期付款的一种购买方式。那为什么要聊这件事情呢？主要是因为前阵子我收到了一个业配合作的邀约就是这家中租零卡，他们希望我来推广中租零卡的分期服务。这时候我就有点好奇了，这到底是什么？因为我一开始根本不知道有一种消费方式是即便没有卡，你也可以用手机 App 做分期购物的，而且它只要用手机 App 就可以使用。所以不奇助教呢就开启了我的调查模式，要来好好看看这个东西到底是什么。那接下来呢，我就来带大家看看我平常会怎么调查合作邀约方的背景资料。那这个中租零卡呢，又会不会有什么我们看不见的陷阱呢？那我们就上课喽！不止上课了，开始喽！想要避免被网络上的假讯息混淆，或者是怕被诈骗呢？你一定要搞清楚你资料背后的人到底是谁。那不久今天收到的是中租零卡的邀约嘛，所以我们就可以先去他的网站查背后的人到底是谁。好，我们要查一下这间公司，最简单的就是直接打来找一下他到底是在干嘛的。我们就先到他的网站去看。好，这些都没关系，我们就直接去看他这个公司简介。为什么要看公司简介呢？主要就是要去看他们背后到底是谁，这样我们才知道他可不可信。好来看，来看到这张照片，中间这个人是谁？中间这个人是台湾5大知名望族之一鹿港辜家的三公子啊，辜仲立。OK， 但有些同学可能不知道他是谁嘛，没关系，我们就假装不知道他是谁，就往下看。但通常看到这里，差不多就可以确定这家公司是没有问题的。好，我们先往下看他就讲说，这个零卡分期，这个中租零卡分期，这个是中租控股的一个商品如果大家不认识这个辜家的三公子，你就可以再去找这个像比如说，就直接搜寻这个中租控股这边有了鹿港辜家。好，那我们可以知道，就是这个中租控股，如果查它的来看的话，它是有上市的，那个是5871OK， 而且它也是这个台湾50指数就是0050的其中一个。所以有些人会想要投资台股的话，会直接买这个0050嘛，它就是说50家公司，那它就是其中一个。这里是这个位置，既然也是0050之一，那这个可信度就很高了啦。其实看到这样已经不怎么需要去查了。除了这些以外，我们还是可以去查一下这个东西到底在干嘛。我们就直接打无卡分期，但是我们就可以从这边看到这个无卡分期买 iPhone 诈80大学生转卖抽佣5000元什么之类的就有一个这样的故事有人利用这个东西来诈骗，这样简单跟大家说一下大意好了啦。2019年，台中一位翁男跟同学说：“你只要去手机行买手机，然后手机跟账单交给我，钱我帮你付，你就可以得到5000元的佣金哦。”可是我没有钱买手机呀。没关系，你可以上叉叉网站办理无卡分期，每个月只要缴几千块，这个账单交给我，我会交给某公司处理，别担心我会帮你付每个月的分期付款。好喂！结果这些同学不疑有他，还真的上网办了来路不明的无卡分期，就去买了手机，然后将手机跟账单交给翁男。原本以为这样事情就结束了，没想到几个月后，催缴公司却跑来跟同学催缴，才发现翁男帮忙缴2-3个月的分期付款以后就没付了，而且翁男将同学的手机加账单交给某公司以后，还可以得到1万元的佣金。而像这样子被骗的同学加起来竟然有80位呀！所以大家一定要记得，天下没有白吃的午餐要避免这种来路不明的品牌，不要随便上网乱办好，经过一连串的身家调查呢，我们来总结一下结论。首先，什么是无卡分期呢？我们先说优点。无卡分期的优点就是你不需要提供财力证明，这让过去没有信用卡或者信用卡额度不高的人都可以借由无卡分期的服务来购买你想要的商品。也就是说，如果你有想买的东西，但是没办法一次花一大笔钱，你就可以根据你的状况来分期购买。那相较起来呢，当然就更能减轻你现金一次砸下去的负担。那有优点当然就会有缺点首先，各位同学要注意的是，就算你能分期付款，也不代表你的购买力变强羊毛出在羊身上，好不好？你最后还是得付你该付的钱。除此之外，你也得多花一点钱来享受这样的分期服务。也就是说，你虽然可以提早拿到商品，但价格会再加上分期的利率就跟一般信用卡一样就是你想要分期就会有利率嘛。而且不许助教个人认为啦，如果你是没有办法确认之后你有没有这个能力每个月好好缴费，然后好好分期支付的话，那这种无卡分期的服务其实不太适合你。
你哦，因为你要是缴不出每个月该缴的费用，那你的信用一样会出问题。也就是说，无卡分期它其实只是一种金融服务的方式而已，全看你个人怎么使用它。假如用得好哦，你就像厨师拿刀切菜，煮出好料理一样；用不好呢，你就切到自己的手。好了，那我们回到这次合作的中租零卡上面，基本上中租零卡也是无卡分期的一种，只是中租这间公司它把它取名为中租零卡。好，来了，那我们要怎么样判断这个服务有没有问题呢？一般我会用3个标准来检查这个服务。第一个就是可信度哦，就像我们刚才前面看到的嘛，中租这间公司提供服务的第三方公司哦，从整个身家背景看来哦，基本上是可信度蛮高的啦哦，不会是什么乱七八糟的公司，也不是什么有的没有的集团，所以可信度这一点呢，我觉得是没有问题的。那第二个呢，我觉得也是很重要，也就是他们合作的卖家到底是谁？为什么合作的卖家很重要呢？因为当你今天用分期的方式来买一个商品的话，我们就假设你想买某个线上英文课程，叫做阿高英文好啦。当你买了这个课程以后，你不需要把钱交给阿高英文，而是要每一期把钱付给中租这间公司。因为当你选择分期服务以后，阿高英文就会把向你收费的权利交给中租，中租会先给阿高英文你买的上课费用。那中租零卡当然也不是傻瓜，既然要提供这个可以让你分期付款的服务，它就会从分期利率里面赚到课程差价，也就是说你会付出比较贵一点的钱来买阿高英文。那为什么去看合作卖家是谁很重要呢？假如你今天课都还没上完，阿高英文突然就恶意倒闭了，但中租已经先帮你把钱交给阿高英文啦，怎么办？这时候消费者就要向法院要求审判，如果审判结果是商家侵害消费者权利，那中租零卡就会承担接下来的风险，停止跟消费者收钱。也就是说，如果要评价中租零卡的分期服务好不好，那不取呢会去看他合作的卖家是谁，我都不能选那种会恶意倒闭的哦。好，我们就直接从他的网站这边来看好了。好，哪里消费哦？那网络商家呢？看一下有谁哦？有这个某某、东升，然后三立。那我们看一下实体有谁？实体的话就是特力屋啊，什么空中美语啊 ，OK， 原价屋、Samsung、Tutor ABC， 基本上看起来都是一些大品牌啦，应该不太容易会有恶意倒闭的问题啦。所以中租零卡在选择他要合作的卖家这个部分呢，我觉得他审核跟筛选的还算不错啦。那最后是你一定必看的那种老师上课会圈起来然后再圈起来，再圈起来好几圈的那种重点，就是你一定要去看它的分期利率，还有金额是不是公开透明的。好，假设我最近看了一支新的这个相机啦，是 Sony 的这个 ZV-1。好，我们用这个例子来看的话，好，我们先按购买，我没有真的要买啦，先假设直接购买的话，然后结账，那这边就有一个无卡分期嘛，我们就可以点开，然后来看它它这边就会有很清楚的列出，如果你要使用无卡分期的话，它每个月要多少钱？假设我今天分3期，那它每个月就是要缴7831块，那这个金额就会变成23493块，那扣掉原本的费用是23260，也就是233块，那233除以3个月大概就是78块，那就是2杯珍奶的钱。也就是说，如果你要用中租零卡来分期买这台相机，你一个月呢就要少喝2杯珍奶。好像还好哦。但不管怎么样啦你想要分期呢，你就得去看分期之后你要花多少钱来买，然后你每个月到底能不能负担这个金额。如果可以，那中租零卡呢，它就会是一个降低你负担的购买方式像是有些学生明天要报告今天电脑突然整个烂掉一下子没有办法存个3个月再买之类的。但如果你自己算完，你觉得你没有办法负担这个分期的金额那我就不会推荐你用任何先享受后付款的服务，千万不要。又如果你是那种分不清楚你到底是想要还是必要的人不起租家会建议你先好好整理你的理财观念再来搞这些东西不然就真的很母汤。好啦，基本上以上3种方式呢：1. 公司的可信度；2. 合作的卖家；3. 分期利率公开透明。我觉得这个中租零卡这间公司基本上是没什么问题这也就是为什么大家可以看到我今天介绍这个产品的影片不然自己都不相信的东西我怎么可能接嘛，对不对？而且其实我自己也已经申请了啦，它申请的方式很简单，就是只要用手机 App 下载就可以申请了。这个就是它的 App， 然后下面有一个申请，输入电话 ，OK。下一步然后接下来要上传我们的身份证正反面就是一些基本的申请过程啦，就是你是需要身份证或者是学生证这样子，然后一些基本资料填一填。那如果你有工作状态，你也填写一下。然后大家一定要注意的就是，你要年满20岁你才能申请，不然就需要法定代理人。那据我所知呢，中租零卡分期呢，它是第一个只要用手机的 App， 你就可以完成申请，然后到查询到还款的一条龙的一个 App所以它其实非常方便啦。这是一个蛮智慧化的管理然后我目前是还没有买东西啦，
大家可以看到我现在额度还有那个10万块。申请过程大概就是这样，非常简单，只要用一只手机，我那时候弄一弄不到5分钟就结束了吧。好了，总而言之，我觉得无卡分期这种服务呢，它基本上就是一种理财方式而已。工具的本身它并没有好坏，但你一定要选择值得信赖的品牌。那你自己也要严谨思考，根据你个人的状况去决定要不要使用这种服务。各位同学记得水能载舟，亦能覆舟。你要好好的使用它呢，它就能帮助你。你不好好思考你做什么事情都会乱成一团。那最后不许助教呢，再给大家一些忠告理财观念一定要有，你得分清楚什么是你想要的，什么是你现阶段必要的。无卡分期它虽然很方便，它可以让你就算不用卡，你也可以使用分期付款的服务，而且手机拿起来连学生呢跟没有信用卡或是额度不高的人，他都可以直接申请。但是千万不要因为分期压力小，就对你的消费自制力信心爆棚你就东买西买乱买记得分期付款不代表你的购买力有变强好了，那今天的课程就差不多到这边啦，各位同学，我是你的通识课助教林晨不缺，那我们就下次再见喽，拜拜。